帅哥，你死定了！这个车你是贴住了点，贴了就划不着。我比贴住，我这摸的话都起来小小2公分的地方，温度有点高啊，就划不着了。不好摸，不好摸，可是37度半，是吗？错了，摸着就要赔人家一块新的。新的贵啊，哈，1万多块一块呢。1万多？不会吧？差的话就是1万多块啊。你死定了啊！喊你不要冲动，要贴就给他贴高兴。扯起来，看看我咋给他贴高兴。赶紧，老铁，吹牛比较趁热，屁股抬高点，抬高点给我干。哦。哇塞！不出意外的话，意外已经发生了。电容漏液了。哈哈 ，CPU 也割下来研究哈。来，装上试试，看看给贴高兴了。闪开，它抓中了嘎。发车。哟，哈哈，这会给它贴着了。嘿嘿嘿嘿。哦，小猫碰着死耗子。各位老铁，看看我的铁工如何？祝你们天天开心，80岁都会来月经。